中国高铁追撞43死，民众质疑人为调度失当。中国浙江温州前往火车追撞事故现场，车厢严重毁损变形，可见撞击当时之惨烈。截至昨天，已有43人死亡，210人轻重伤，数人失踪。2名台湾女乘客幸运逃过一劫。官方昨天下午宣布，现场已无生命迹象，停止搜救。失踪乘客家属闻讯哭瘫在地。这起重大高铁事故前晚8时半发生，当时天候不佳，雷电交加。一列从浙江杭州开往福建福州的高铁，开进温州永嘉站后，原本只停1分钟，却多停了25分钟。乘客询问列车员，得知是雷电太大，暂时停驶。隔一会，高铁再开动，快到温州南站时，被另列高铁从后追撞，前车2节车厢出轨。后车3节车厢从高架轨道坠地，第4节也直插到地上。出事时，车厢剧烈摇晃，行李乱飞，乘客大喊救命，最后车内一片漆黑。乘客拿灭火器敲碎车窗，有人从车厢断裂处爬出逃生。许多幸存乘客仍心悸犹存，摇来摇去的，然后整个人甩下来，东西砸来砸去。昨天有不少温州的热心民众纷纷排队捐血，希望能帮助伤者。中国当局表示是雷击造成设备故障，昨天并火速将上海铁路局局长与副局长免职。不过，根据铁路时刻表，从后方追撞的高铁其实应先行进站。这肯定是一个质量上的一个问题，还有一个就是调度上面的一个问题。动新闻综合报道。